Ready? Hello, 大家好，我是艾玛，欢迎收看今天的电玩宅速配。最近呢，中华网龙强打的《吞食天地三》，大家玩了吗？其实呢，这款游戏呢，不但画面超级卡哇伊，连游戏代言人豆花妹以及呢可爱的霸豆妖也是爱心不落人后，还会亲自做爱心便当给大家吃哦。所以呢，想要感受一下满满的温暖嘛，那就赶快来看看《吞食天地三》所带给大家的感动吧。中华网龙旗下的可爱三国线上游戏《吞食天地三 Online》上周末于台北光华数位新天地举办 Love Child 加本东做公益的活动，现场除了有热闹的舞台活动，还开放试玩专区，让玩家体验超可爱的三国世界，并且邀请游戏代言人豆花妹蔡黄汝化身爱心小主厨，与可爱的游戏吉祥物霸豆妖一同号召玩家，展开爱心竞标及爱心便当开卖会。竞标活动中，玩家们有备而来，三样游戏中绝无仅有的虚宝都以超过20,000元的价格得标，并获得豆花妹亲笔签名的周边。另外，做本次公益活动中限量100份的霸豆妖爱心便当，由爱心小主厨豆花妹亲手调配私房菜色，在短短10分钟随即抢购一空，而义卖所得全数捐赠中华民国红新智慧，让需要帮助的孩子们不再三餐霸豆妖哦。日本现在最夯的电玩人物，大家一定马上想到的是初音未来，这个完完全全虚构出来的虚拟歌手，他人气呢也不输给真人歌手，甚至呢连他的周边商品也是卖得下下叫。而现在呢，初音未来也要在 PlayStation Vita 上面推出新游戏咯，那会不会掀起另一波的高潮呢？我们就可以好好期待一下咯。喜欢虚拟歌姬初音未来的朋友们，赶快欢呼吧，因为大受好评的初音未来明灵计划要推出最新续作咯。 Sega 日前宣布将针对 PS3 以及 PlayStation Vita 掌机推出最新音乐游戏 Next 初音未来明灵计划，预定2012年夏季先推出 PlayStation Vita 版本，2013年推出 PS3 版，而游戏则以在日本与台湾都大受欢迎的超人气虚拟歌姬初音未来为主角，还网罗了其他包含静音、寻音等人气角色，再度展现超人气的魅力。而这次游戏以广受好评的 PSP 版本初音未来明灵计划为基础加以强化，不但全面翻新角色 3D 建模，还大幅提升了光影效果，另外搭配 PlayStation Vita 的触控萤幕功能，也加入了多点触控的操作，玩起来更直觉。游戏玩法很简单，玩家只要依照音乐节拍按下萤幕中漂浮的对应符号，初音未来就会载歌载舞大秀才艺。因为本作全面翻新人物的 3D 模组，呈现更模样可爱、表情更丰富的角色，加上还有换装系统、更便利的房间系统等等，绝对能让初音迷感受到满满的诚意哦。人气超夯的英雄联盟真的是魅力无法挡哦，不但呢线上同时可以数十万的连线对战，甚至呢连举办比赛呢也是人气下下叫哦。马上就来看看当天的比赛盛况吧。耀月科技结合台湾劲舞 Grana 所举办的耀月杯英雄联盟挑战赛，于4月14日正式于台北中校电竞馆开打，赛事为期2个多月，总奖金高达20万元，而总冠军赛将在2012台北国际电脑展电竞舞台进行。玩家们对自己的实力有信心吗？赶紧来参加挑战赛，一战成名吧。耀月杯英雄联盟挑战赛这一次在台北、台中、高雄启动，那我想台湾的这个游戏玩家是非常有热情的，那么这一次我们号召了将近有300多位玩家，将近有60多队来参加这个比赛，那这也在在的去显示台湾的电竞文化、电竞的这个玩家是越来越认同这样的一个
那么耀月也在未来会持续去打造这种优质的电竞比赛，那么继续来为这个电竞文化持续的推广。现代南梦宫的铁拳系列呢，真的是格斗游戏的常青树哦。不但历史呢已经累积17年，连销售量呢也是高达了4000万片哦，真的是非常惊人哦。而现在呢，最新作《铁拳 T2》呢，也马上要移植到家用主机上喽，而且还标榜可以4人对战哦，所以很多人来玩一定非常刺激又过瘾哦。所以到时候呢，游戏推出之后，一定记得要来玩玩看喽。讲到全世界最受欢迎的 3D 格斗游戏，当然首推万代南梦宫的铁拳系列咯。自从第一代铁拳游戏从1994年推出至今，全系列累积销售达到4000万片，而在2012年登场的大型电玩游戏铁拳 TT2 今年秋天将会推出家用版本，让玩家能享受2-2的格斗快感。铁拳 TT2 与往常1-1对决的游戏不同，玩家最多可操作2位角色进行对战，展开搭档对决。当初铁拳 TT 在当年就受到许多玩家的青睐，如今暌违12年发售续作铁拳 TT2 将再次呈现4位角色你来我往，叫人喘不过气来的刺激对决。此外，铁拳 TT2 的登场角色是有史以来最多，数量多达50位角色。同时 Fight LAB 模式可让玩家自创角色，让游戏战略性更具深度。不仅如此，玩家也能连上网络与全球玩家较劲，打起来更加过瘾哦。游戏新干线的超夯人气游戏《猎杀战场 Online》呢，要马上推出最新改版哦！不但呢有新地图、新武器，而且还有新的生化僵尸要让大家来挑战哦！所以呢，各位玩家们有信心挑战一下最恐怖的生化攻击吗？那就赶快来玩玩《猎杀战场》吧！游戏新干线代理、广受好评的线上射击游戏《猎杀战场 Online》将新增 AI 防御模式地图。这一次将有新品种嗜血狂人隆重登场，玩家在错综复杂的2张新地图，绝对能体验前所未有的战斗快感。此外，官方更推出6款全新枪械，将成为玩家战场厮杀时的可靠信任伙伴。为了欢庆猎杀战场 Online 改版，还有一连串活动与玩家同乐，包含1000元游戏币大放送、MP5 冲锋枪等超值虚宝奖励。另外，玩家在特定时段登入即享有游戏币或经验值加成的奖励，并有当日好礼赠送等等好康，玩家务必把握这难得的好机会，登入游戏拿好礼哦。已经有20几年的经典老游戏《双截龙》要重出江湖喽！不但呢画面有全面大翻新，玩起来呢一样还是刺激又过瘾哦！所以各位玩家们，赶快来燃烧你的热血，一起来玩玩《双截龙》吧！讲到让人怀念的经典动作游戏，玩游戏超过20年的老玩家一定不会忘了《双截龙》这款大作。当年它可是大型电玩人气第一的超夯作品。不但吸金无数，也几乎移植到所有的游戏主机，到现在还是不少人对当时的热潮怀念不已。事隔20年，现在也有厂商把这款名作改头换面，以全 3D 的方式重新制作出最新作《双截龙霓虹》。而新登场的双截龙延续 2D 横向卷轴的玩法，让玩家操纵双胞胎兄弟为了拯救被绑架的情人而挑战恶势力。当然，大家怀念的技巧像是霸王酒、回旋踢、飞膝踢、投掷等技巧也依然健在，让玩家也透过这款双截龙重温当年的感动吧。